我去，冰箱里怎么长手了？柜里的贼人，把兵力放下，否则本宫分分钟刺穿你喉咙！小妹妹，你哪个剧组跑出来的？大半夜拿根木头刺谁呢？还有，这是不锈钢平底货，不是兵器。此处乃大梁冷宫，你这贼人衣着怪异，究竟是通过何种妖术潜入我大梁神柜的？大梁冷宫，小妹妹，我这是2000块买的双开门冰箱，你跟我玩 cosplay 呢？摄像机装哪儿了？太丢人了！本宫一世英名，竟然在这么个来路不明的怪人面前肚子叫得像打雷，真是恨不得当场一头撞死在木门上。行了，肚子叫得像打雷，就别在这冒充没有感情的刺客了。等着，哥给你弄点吃的。拿稳了，烫。吃啊，番茄鸡蛋面。过了这村没这店了。你在汤里下了什么药？本宫虽落难，但也绝不受尔等贼人的毒食。小妹妹，你看我这长相像有钱买毒药的人吗？老子卡里就剩2位数，爱吃不吃，不吃我拿回来自己当宵夜了。味道怎么样？哥好歹是个美食博主。此面尚可，大梁内务府的御膳也无此等味道。那些太监天天克扣饭食，本宫已经3天没见油水了。拿着，这叫巧克力。吃完这个全身发热，你一个长公主怎么天天被太监欺负？父王被夺皇位而亡，母妃惊惧病逝，本宫如今虎落平阳，这帮粘人捧高踩低，无非是想逼本宫自我了断，好拿本宫的尸首去向新皇邀功。这是本宫最后的皇家金珠，谢谢你的面。还真是金的，这下哥赚大发了，这分量起码20克，下个月房租不仅有救了，哥还能天天外卖加鸡腿，发财了，发财了！妹子，你放心吧，从今天起你就是我的首席 VIP。你给哥金豆子，哥以后有一口吃的，绝对饿不着你。死丫头，老子听说你手里还藏着皇家留下的金饰，赶紧交出来，给老子换酒，否则今晚扒了你的棉袄，让你冻死在这冰砖地上。没吃饱饭前，本宫确实只能忍着这几个死太监。现在神仙热面落肚，身上全是力气，这几个不开眼的狗奴才，刚好拿来给本宫祭刀。刘公公，本宫看你是活腻了。敬酒不吃吃罚酒，妹子，接兵器，砸他老脸！你这是什么妖法兵器？此物从何而来？怎么还会烫人？原来他们看不到这扇门。死丫头，你给老子等着！明晚老子多带些人马过来，不把你这身皮扒了，老子就不姓刘。从明天开始，这西院1厘米1滴水也别想进，活活渴死你！妹子，可以啊，这招平底锅拍苍蝇使得挺溜。不过听这老小子的意思，明晚肯定要带更多人来砸场子。阁下不必担忧，明晚他们若敢再来，本宫便用这玄铁锅要了他们的狗命。还有，他们好像看不到这扇木门。真的假的？那真是太好了！你给哥金豆子，哥白天出去一趟，给你弄几件不费力气就能废了他们的法宝。这金豆居然卖了2万，哥们儿这下真的发财了！老子今晚直接把房租全续上，疯狂星期四我也要点双份鸡腿。老板，给我拿那把全铝合金的工业级强光防爆手电筒，对，就是3000流明带爆闪的那，照一下能让人当场爆盲的那种。还有再给我拿一瓶浓度最高的警用防狼喷雾，要能让人眼泪鼻涕一起流的那种。这铁管叫强光手电，等会儿那死太监要是敢扑过来，你就把这端对准他的老脸，狠狠按这个按钮。这红罐子叫防狼喷雾，如果他们人多，就对着他们的脸喷，保证让他们眼泪鼻涕一起流，亲娘都认不出来。明白了。死丫头，今天老子带足了人手，给我上！把他那口玄铁锅抢过来，衣服扒光扔雪地里！不知死活的阉狗，真以为本宫还是那个任人宰割的落难丫头？今天就让你们尝尝仙家法宝的滋味。
有毒！我的脸着火了！滚！死丫头，你等着！从明天开始，这西院一滴水也别想进，老子活活渴死你！这老小子挺有种啊，临走前还放狠话要断水呢。妹子，这波配合打得不错啊。随他去，本宫手里有阁下给的鲜粮，何惧他断水？光吃小零食那哪行啊？要好好吃饭。妹子你放心，明天哥高低再给你整个神器。妹子，把这黑盒子揣腰上，以后只要不出冷宫，你不用死守在冰箱前，咱俩也能随时聊天。阁下，这东西既没有窟窿，也没有丝线，要怎么隔空传音？这叫对讲机，看到侧面那个长条键没？你按住它说哥在这头就能听见，你手一松就能听见哥说话。来，你试一个。这怪异的黑盒子竟然珍藏着仙人的顺风耳，看来那头的人懂得的琴断架还真不少。要是有人找茬，随时按着黑盒子呼叫我。乐安，把那捆柴火给本宫放下！都怪你，搞得我们连水都没得喝了。刘公公发了话，今天整个西院谁也别想拿到一根柴。本宫那屋里的火盆早就灭了，你一个小丫头片子，用不着这么好的干柴，拿过来吧你！丽娘娘，这是本宫的东西，谁给你的胆子，敢来我西院抢针线？少在本宫面前摆长公主的谱！你那死鬼老爹早就烂在土里了，如今连刘公公都想要你的命，本宫劝你识相点儿。喂，妹子，哥刚在现代点了一只香酥大烤鸭，正啃着呢。你那边情况怎么样？那帮死太监有没有来断你的水？这谁的声音？这偏殿里分明只有乐安一个人，为何会有男人的声音凭空炸响？声音还如此洪亮震耳，难道这死丫头身后真有前朝传闻中杀人不眨眼的隐世剑仙在暗中护法？这怪异的黑盒子当真好用，面条和烤鸭还没送过来，居然就能把这几个平日欺软怕硬的宠妃吓傻了。阁下，烤鸭先放着，本宫这里来了几个不知死活的，正商量着要抢本宫的柴火，顺便把本宫这偏殿砸成废墟呢。我操！哪个长舌妇这么不要脸，敢抢我妹子的东西？妹子你闪开，把这黑盒子对准他们的老脸。哥今天在现代用大喇叭骂死这帮不要脸的土包子。长公主饶命，仙长饶命啊！本宫一时糊涂，本宫就是路过，绝没有要抢柴火的意思啊！对对对，我们就是来给殿下请安的，这就走，这就走。过来，本宫这里缺个烧火的丫头，从明天开始，你们几个负责把西院的血扫干净。谁要是敢偷懒，本宫就让腰里的神仙收收你的魂。听到了，听到了，奴妾明天一早就来扫血。阁下，戏看完了，烤鸭腿可以顺着冰箱送过来了。妹子，鸭腿和白糖拿好，这可是现代工艺大白糖，白得跟雪似的。你们大梁朝的贡品糖绝对没这个纯度。天底下竟有如此纯白无杂质的双糖，入口即化，毫无苦涩之感。大梁御膳房最顶级的糖霜与其相比也如泥屑，贵重人拿出的东西真是一件比一件惊世骇俗。本宫知晓了，多谢阁下。行了，别扫了，过来，把这东西吃了。长公主殿下，这怪模怪样的红雾剂，莫非是仙长的惩罚？奴妾知错了，奴妾再也不敢抢柴火了。这帮没见识的女人，若不是要借他们的嘴和手去趟内务府的浑水，本宫才懒得赏他们这等仙食。天哪，好辣，辣的舌头根子都要着火了。可是怎么会这么香？这股油润香辣的劲道直往骨子里钻。本宫活了30年就没吃过这么过瘾的东西，辣，好辣，但是太好吃了，娘娘。给本宫留点，没像你个小蹄子别独吞了。吃够了就给本宫办正事。丽娘娘，你拿着这袋仙家双糖，下午去一趟内务部大库，找管采办的王公公。殿下，
这等极品双糖扔进内务府，那帮太监怕是要抢破头。你想要换什么？告诉王公公，以后西院每日要50斤上好的银丝大炭，一口不能少。这袋双糖只是定金，若是试钻成了，每隔3日，本宫便赏你们1包鲜粮。若是办砸了，长公主放心，奴妾就算是撕烂那死太监的老脸，也一定把炭火要过来。以后西院为殿下马首是瞻。如果不是门中的神仙，自己现在恐怕还在冰窖般的偏殿里挨饿受冻。阁下屡次赐下仙物，救本宫于水火，大恩无以为报。待本宫有朝一日重夺大权，定双手奉上黄金万两。眼下阁下可有什么想要的东西？只要本宫力所能及，绝不推辞。万两黄金太遥远了，哥这人就看重眼前。你要真想报恩，把你手边那个盛饭的破洗脸盆给我吧。此人莫非有什么特殊的癖好？阁下莫非是在消遣本宫？此乃内务府多年前分发下来的粗制玉器，边角已有破损，不过是本宫在这冷宫中吃饭洗漱的烟渣之物。阁下通晓天界法术，要这等毫无灵气的废物有何用？这你就不懂了吧？我们这边的神仙都有点特殊的收集癖，就喜欢研究你们那边的旧生活用品。你别管我拿去干嘛，拿过来给我当烟灰缸也行啊。麻溜的，赶紧顺着格子推过来。多谢公主大人赏赐。乖乖，还真是老物件啊。大梁招的研制，极品苏麻离青发色，虽然有冲线，但这包浆绝对是开门见山的老物件。小兄弟，这玩意儿你哪来的？祖传的，就说要不要吧，我赶着交房租呢。要500万，一口价，我现在就给你转账，东西我立刻带走。行，转吧。喂，房产中介吗？有没有大平层啊？月儿在不在？哥发财了！你那破洗脸盆卖了整整500万大洋，你等着，哥今天又给你那点更厉害的东西。这叫现代高碳锰钢长剑，工业机器锻造一体成型，大卡车压过去都不会弯，削铁如泥，拿着防身。这剑刃上竟感受不到一丝一毫的千锤百炼之气，可论锋利与坚韧，大梁朝皇室国库里的那些传世名剑，竟无一能出其右。2000年后的世界，连打铁都到了如此神鬼莫测的地步吗？此等神兵，价值连城。多谢居士。客气啥？顺便我还给你弄了点别的小玩意儿，明天你绝对用得上。以工业级防爆艇。1、2、1，立正！哎呦，长公主殿下，奴妾们都是伺候人的娇贵身子，哪会得动这种玄铁兵器啊？咱们在院子里躲着不就行了吗？闭嘴！这冷宫就是个吃人的鬼门关，那些太监奴才根本靠不住。本宫若是不在，你们难道要任人宰割？我们要想活下去，就必须自己拿回这西院的控制权。谁敢偷懒，哼！今天中午的仙家菜面没他的份儿！三殿下有令，前朝废太子那一脉的余孽绝不能再留了。今晚不要惊动任何人，直接推门进去，秘密处决林小月，手脚干净点儿，就伪装成上吊自尽。不行，这小丫头片子虽然心狠手辣，但毕竟是肉体凡胎，真遇到职业杀手肯定吃亏。妹子，别练你那女团了，快过来接法宝。军师，此为何物？这叫特警级高分子防刺服。你们今天在院子里那么大张旗鼓的操练，三皇子的眼线肯定盯上你，明枪易躲，暗箭难防。这衣服你12个时辰贴身穿在里面，寻常刀剑根本刺不穿它。在这深宫之中，向来只有算计与利用。父王死后，连曾经最忠心的奴才都恨不得踩自己一脚，还在为自己斗自己的安危钻荆结律。阁下已是富甲一方，分明已经拿到了去享仙界卿的瓷碗，何必还日夜为本宫操心？若是本宫真死在刺客手里，这跨界之门，阁下大可一关了之。瞎说什么呢？哥现在住着海景房，喝着冰可乐，那是用你洗脸盆换来的。你现在可是哥在这个世界上唯一的合伙人。再说了，你要是挂了，哥以后上哪儿去找这么飒的女帝当靠山？乖乖穿上，别让哥担心。轻薄。
那这个呢？这叫高精度战术弹空，看到上面那个小按钮没？按一下。这叫红外线激光瞄准，红点指哪儿，钢竹就打哪儿。今晚要是真有不长眼的赶来，你别跟他们拼内力，直接用这个教他们做人。手脚麻利点儿，把那几个狒狒的脖子抹了。至于长公主殿下，伪装成上吊自战。你们敢？这可是天女长公主的进攻！不知死活的东西，杀了他！殿下小心！打完了，该本宫了。这是什么妖术？版权音乐。带着你这几条没牙的狗，滚回去告诉我三哥，这冷宫的门，他若敢再派人来闯，下次碎的就是他的脑袋。滚！巴图瓦。军师，人打发走了。你那名为弹弓的神器很好用。吓死哥了，没事就好。三皇子这波绝对要怀疑人生了。此番虽然立威，但三皇子绝不会善罢甘休。这冷宫怕是待不长久了。哎，哥考了不才在用大数据跑大梁朝的历史水文资料。你们京城收编是不是已经足足3个月没下过一滴雨？大旱成灾了。确有此事。内务府送来的吃食里，连青菜都极其罕见。怎么？历史记载，因为大旱，老马上就要下旨让钦天仙在冷宫外的吉的祭天台上求雨了。妹子，你脱离冷宫名正言顺重返朝堂的机会来了。嘿嘿，查到了，妹子，你们大梁朝昭德元年这场连旱3个月的大灾，在历史气候学上是个极其典型的副热带高压异常。根据气象模拟演算，3天后的午时，冷暖气流会在你们京城上空疯狂交汇。月儿，接法宝，哥今天教你一招比武功更牛的降维打击，用现代科学装神弄鬼。军师，此物有何用处？这个圆的叫指北针，能精准定位方位；那个带叶片的叫测风仪，能测算风速。明天一早，老皇帝肯定会逼着钦天监的人在冷宫外面的废弃祭天台上求雨，到时候你就拿着这2样东西出去，给他们算上一卦。军师的意思是让本宫去当这个未卜先知的神仙，借天威之势，逼我那篡位的皇叔亲自下旨接本宫出宫。聪明，在古代谁掌了天下，谁就是老天爷的代言人。你皇叔不是最喜欢拿正统说话吗？这波咱们就用老天爷的嘴狠狠抽他老脸。军师，你赐我神兵，救我性命，如今又要助我脱困，你当真只是为了在这方铁匣子里看个热闹吗？那什么，哥这人比较俗，我就想看看一个冷宫里连饭都吃不饱的落难小可怜，穿上那身黑金龙袍，把那些欺负过你的坏蛋全踩在脚下的时候，到底有多飒？等你当了女帝，哥在这边也算是有个皇帝闺蜜了，说出去多有面子。好，为了军师这句有面子，这大梁的天下，本宫争定了。放肆！此乃祭天重地，你一个打入冷宫的废弃罪女，竟敢冲撞天神！来人，把她赶下去！冲撞天神，不用求了，你们就算把头磕烂，今日也求不来半滴水。妖言惑众！你听好了，3天后午时正刻，西南风起，雷雨必至，大旱必结。狂妄！老夫山上夜观天象无半点水气，你一个黄毛丫头竟敢妄言天机！若是不准，3天后本宫项上人头送你；若是准了，滚回去告诉篡位的新皇，老天爷的眼睛没瞎，认得谁才是大梁真正的天命正统。午时已到，天上连个云彩丝都没有，来人，冲进去，拿下妖女林玉儿！10、9、8、3、2、1，妹子起风了！神迹，这是神迹呀！长公主殿下是真神下凡啊！
陛下，下雨了，天降甘霖啊！京城百姓全都在街上磕头，高呼冷宫里的长公主是护国天女转世啊！传朕旨意，废除林雨儿罪女之身，册封为大梁护国天女，赐天女府邸，即刻宣她接旨出宫。妹子，用力撬！哥今天在现代花10万块包圆了一个通讯店，买了一整套民用大功率无线电对讲机基站，连带着太阳能充电板全给你塞过去了。出宫之后记得带走这木门，然后把基站插上，咱们跨界联络的信号绝对不能断。军师放心，这便是本宫的命，便是舍了这天女府，也绝不会溜下的。天女殿下饶命！奴才当初也是奉命行事啊！殿下饶命啊！大哥哥，我出来了。干得漂亮！冷宫的苦日子到头了。浩哥哥，在不在？在呢，在呢。怎么样，天女府的床软不软？这大箱子是什么玩意儿？皇叔空罢了，表面做戏给全天下看，背地里却断了本宫的所有用度。内务府送来的贺礼中没有1粒米、1两碎银，全都是这些不能吃不能用的死物。这些御赐之物都有皇家印记，在京城任何一家当铺出手，都会立刻被皇叔的眼线盯上。妹子，你那个抠门皇叔这是把国库里的硬通货当废品甩给你了？这东西在你们那儿是催命符，在我这儿那就是神兵啊！你等着，哥现在就去给你换装备。你老实跟哥哥交个底，你是不是把哪个古代皇帝的皇陵给刨了？这帝王绿手镯毫无杂质，这雕工是典型的皇家御制，还有这金锭上的大梁印记，全是刚出炉一样的新包浆啊！周老板，规矩你懂，不问来路，只谈价钱。这箱东西你们拍卖行能不能吞得下？吞不下我换隔壁。别，吞得下！我们拍卖行立刻走内部绝密收购渠道，最快也得下午才能结清全款。行，先给我私人卡里打2000万定金，我现在有急用，1秒钟都不能耽误。老板，把你们店里功率最大、能穿透防空洞的微型珠设备，外加10万毫安的军工级太阳能储能电池，给我来一套最顶配的，全款立刻提货。殿下，户部那群狗眼看人低的东西，奴婢去领这个月的俸禄，那主事竟然翻着白眼说国库的银子受了潮，让咱们下个月再来，这摆明了是想饿死咱们。皇叔在试探本宫的底线，忍着。殿下，出大事了！郑国公府刚才大门紧闭，当年您父王最信任的部将沈老将军，在北疆受的箭伤，突然流脓化水，大内于神因此说老将熬不过今晚了。流脓化水，高热不退。妹子，这是重度细菌感染引发的败血病，在古代是必死，在现代就是几何抗生素的事儿。你别慌，哥现在就去楼下大药房扫货。接吻了，里面有药，说明书我写在包装盒上了，别管他醒没醒，捏着鼻子给我灌下去。备马去郑国公府。天女殿下怎么来了？老将军已经油尽灯枯，殿下这会儿跑来凑什么热闹？莫不是还要在死人身上做法？好狗不挡道！林玉儿，你放肆！你给老将军吃了什么毒药啊？从现在起，谁敢踏进这间卧房半步，本宫就斩断他的腿。3天之内，本宫要老将军亲自走下这张床。张大人，那林玉儿竟然用不知名的毒水喷洒沈将军的伤口，简直是胡作非为！
身为那老东西，明早必死无疑。殿下，退热了，家父醒了，伤口也结痂了。家父拼死兵退了左右，恳请殿下即刻从密道过府一叙。老将军重伤未愈，免了。殿下，老臣本以为这辈子再也无颜去见九泉这样的仙太子了。老臣这条命是大内御医都判了死刑的，殿下竟能用仙药将老臣从鬼门关拉回来，殿下您受苦了。沈将军言重了，父王当年常说沈家军是大梁的脊梁，本宫救你是救大梁的军心。殿下，老臣这次在北疆中见的是三皇子、安皇子又急着夺军权，他们这是要绝了咱们这批老臣的活路啊！殿下，明枪易躲，暗箭难防。老臣在朝中只能装作个纯臣，但在暗处，这半块虎符能调动沈家留在京城外的3万虎贲死士。从今往后，沈家为殿下马首是瞻，随时听候殿下调遣。老将军的忠心，本宫收下了。将军且安心养病，至于外面那些等着吃绝户的恶犬，本宫去打发。妹子，这就对了，兵权暗中抓在手里，闷声发大财。张大人，折子带好了吧？殿下放心，只等里面一哭，微臣这本天女滥用妖药谋害众臣的折子，立刻呈递御前。这不可能！你昨天不是连气都没了吗？哼！老臣多谢天女殿下赐下仙家神药，救老臣性命。殿下不仅能求来甘霖，更懂仙家医术，真乃我大梁之福，陛下之福。老臣明日必当亲自上朝，向陛下为殿下请功。好极了！沈将军吉人天相，本王还有公务，告辞。蛇鼠一窝，本宫迟早将你俩斩于公堂之上。啧，这就叫哑巴吃黄连。妹子，张老头跑得比兔子还快，他袖子里肯定捏着弹劾你的黑材料，明天早朝绝对要作妖。哥哥，本宫要去上绸了。妹子，把这个塞进你右边耳朵里，用头发挡住。这叫隐形蓝牙耳机，咱们那套基站信号满江。等会儿上了金銮殿，哥在现代给你当云端金牌大律师。喂，试音，大梁第一女帝能听见吗？听得很清楚，如同你在本宫脑中说话一般。妥了，去吧，今天没人能在朝堂上咬你。天女啊，听闻你昨日去了镇国公府，不仅救活了沈老将军，还让沈家全族对你感恩戴德。你这手段真是让朕刮目相看啊！陛下，臣有本要奏。臣弹劾天女林月儿妖言惑众，结党营私。沈老将军乃是朝廷重臣将军，大内御医都束手无策。她一个深宫长大的女子，懂得什么岐黄之术？定是用涮军方将领谋反合议。恳请陛下将其打入天牢，严加审问。意图谋反这顶帽子扣得够大的。妹子，别拔胶，文明点儿。这老头叫张贺对吧？哥刚查了他的流水。我刚查过梁朝的历史，你现在往前走他的眼睛，死死盯着他2步，把哥接下来说的话一个字一个字的甩在他那张老脸上。你这妖女看什么？张大人，你说本宫结党营私，意图谋反，真是天大的笑话。你昨天傍晚在内城翠云楼收了三皇子府上管家送去的500两白银和一幅前朝的《春江图》，怎么不见你上个折子弹劾你自己私交皇子啊？你血口喷人！血口喷人！你身为御史台一把手，每年的俸禄不过区120两，可你上个月光是给你在城西小巷子里养的那个18岁小妾买一盒西域购品胭脂，就花了整整80两银子。张大人，你那点清汤寡水的俸禄，连你小妾的脂粉钱都不够塞盐俸的。那500两银子，你是从地里刨出来的，还是替别人当疯狗咬人主子赏你的骨头钱？张贺，你给朕解释清楚，500两是怎么回事？臣没有，陛下，他这是妖术啊！
张大人，哈哈哈哈哈！绝杀！妹子，你这台词功底放现代绝对是脱口秀冠军。800里急报，北疆沦陷，突厥30万蛮兵铁骑大举扣关，1日之内连屠3城，雁门关守将战死，幽州危在旦夕。陛下，蛮子要打进来了！我操，出大事了！30万铁骑，说话呀！平日里一个个自诩国之栋梁，如今蛮兵扣关，谁敢领兵平叛？这手续不是嫌自己命长吗？臣女林月儿，愿携沈家3万虎贲，即刻北上驰援幽州。好一个护国天女！传朕旨意，赐天女天子剑，即刻点兵出征。若退蛮兵，朕绝不吝赏赐。你疯了？那可是30万骑兵，你拿冷兵器去跟人家硬刚？幽州若破，大梁百姓将沦为两脚羊。本宫既受了天女的封号，这关本宫就必须守。既然这样，你守你的关，哥去给你备神装。哟，江老板，今天想玩点什么？废话少说，我要你们店里的镇店之宝大磅数专业级复合弓，外加5000支破甲碳纤维5速剑，全换上开刀的金刚宽口箭头，还有军工级微光夜视望远镜。店里有多少现货我全包了，立刻装箱，半小时内我要搬走。钱全在这儿，马上给我布货。江老板，复合弓好说，但这夜视翼现货只有200副，那可是带红外热成像，全拿。妹子，把箱子打开。这叫复合弓，别看这玩意儿造型怪，两头的滑轮能给你省80%的力气，只要拉开锁定，哪怕你瞄准10分钟手都不会抖。配合我给你买的金刚宽头碳素剑，100步之内连蛮子的重甲都能射个对穿。大梁的软骨头现在肯定都在火盆边发抖，摸上去夺了城门，今晚本王要在城里杀个痛快！好可怕的千里眼！殿下，敌军离城墙只有100步了。王爷！点火，放箭，全军出击！妖女受死！鬼，他是厉鬼！殿下，此战虽然大胜，可朝廷断粮整整10天了，城里连树皮都啃光了，再没米面下锅，将士们今天就要发生营召啊
殿下，不能再等了！兄弟们已经2天没见1粒米了。朝廷运粮的官差昨天就在10里外扎了营，就是不进城，非说要等兵部的勘核。这摆明了是要拖死咱们啊！再这么下去，今晚就要发生营包了。是啊，殿下，弟兄们不怕死在战场上，但不能憋屈的饿死。实在不行，末将带人去把那运粮官砍了，强行开仓。把刀收回去，强抢朝廷粮草，便是坐实了谋反的罪名。京城那些人正等着抓本宫这个把柄。那咱们吃什么？殿下，兄弟们真的熬不住了呀！妹子，在吗？别听那帮老古董瞎嚷嚷，你走到后帐来，哥已经把东西全塞过去了。你告诉他们，今天不仅管饱，还让他们尝尝什么叫神仙干粮。谁说本宫要抢朝廷的粮草？大粮朝廷不给的，本宫给，全都随本宫到后帐来。啊！各位兄弟们，请看。这是何物？香，太香了！殿下，这是什么神仙干粮？一口下去，末将感觉肚子里像有团火在烧，全身上下的力气全回来了。天女殿下真乃神人，末将这条命从今往后就是殿下的，谁敢动殿下一根汗毛，末将活劈了他！誓死效忠长公主殿下，长公主万岁！妥了，妹子，你现在可是真真正正的大户了啊！报！殿下，京城惊变，大皇子联合三皇子调动了城外的2万精义大营谋反了。他们已经封锁了京城9门，大军正围攻午门。陛下被困乾清宫，京城要易主了呀！我操，这俩孙子玩偷家！妹子，不用守边关了，立刻掉头，咱们杀回京城去。妹子，哥把本市3个大型户外用品店和农资站全给包圆了，等下给你个惊喜。这叫高浓度防熊喷雾，以前是去大西北防灰熊的，还有那些黑色的，是农场用来驱赶野猪和鸟群的高分贝闪光震爆雷。这些玩意儿虽然是民用的，但砸在没防备的密集人群里，绝对让他们痛不欲生。有这等对付野兽的力气，今夜本宫便将他们当畜生宰。逆贼！父皇，您老了，赶紧把退位诏书写了，儿臣还能留你一命。是林月儿的幽之君，他怎么可能这么快回来？弓弩手准备，长枪阵上前，把这妖女给本王捅成马蜂窝！呀！皇兄，你输了。你这妖女！众将，随我去乾清宫，皇帝要犒劳三军。林月儿，你带剑上殿，意欲谋反吗？皇叔，城外的叛军平了，但本宫幽州军的军饷还没结，外面的3万人饿急了眼，可是会吃人的。国库空虚，朕可以封你为兵马大元帅，再赐你1万两黄金。本宫不要黄金，这大梁的江山，皇叔既然守不住，不如换本宫来做。当年你踩着我父亲的尸骨当上了皇帝，如今也该物归原主。退位诏书是皇叔自己写，还是本宫帮你写？这不是钱的问题，江老板，您看这设计图，重磅真丝做底，通体黑金丝线交织，还要3维立体的盘龙刺绣，
要是按大梁朝那种纯手工缬丝的规矩，3个顶级绣婆不眠不休也得缝上2年。您让我明天一早交货，神仙也办不到啊！老张，谁跟你说要纯手工了？你后面车间里那10台日本进口的竖跨刺绣机是摆设，把针脚密度给我调到最高，直接用电脑跑程序。今晚12点，我开着大 G 来提货，行不行？给个痛快话。成，有钱能使鬼推磨，我这就让纪元重新建刺绣模型。今晚10台机器不干别的，全功率给你赶这件衣服。妹子，接着，这是我们这里最好的刺绣龙袍，你试试看。这上面的丝线竟然找不到一处接头。浩哥哥，你那边的机器当真是不知疲倦的鬼神造物。那当然了，明角点兵上朝之时，你穿上这身，哥把隐形耳麦给你调试好了。谁要是敢在大殿上说废话，你直用天子剑削他就行。哥在现代给你当全天候智囊。若是明日顾清坤那帮3朝老臣联手在金陵殿上逼宫呢？陈老将军的3万虎贲已经在城外把9门全接管了，内务府的账本黑料也在你手里，你怕什么？记住，明天有事在耳机里喊哥，哥随时都在。好，林氏月儿，你虽求雨救驾有功，但自古以来，避姬司臣乃亡国之兆。你一介女流，无凭无据，凭什么坐上这95之尊的位子？大梁的列祖列宗在天之灵，绝不会认你这个女帝。顾大人，8年前父王遭难，你连夜写了3篇歌颂新皇的青词。那时候你怎么不谈列祖列宗？3天前突厥30万大军围困幽州，满朝文武无人敢战，你请辞在家的江山秤放在哪儿了？老臣那是闭门为国祈福。圣人书云：臣等参见陛下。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浩哥哥，这帮老家伙天天在朝堂上扯皮，比突厥人的万刀还让人心烦。女帝今天气场2.8米，哥在耳机里听得清清楚楚。对了，妹子，刚才我这边冰箱里传来一阵怪动静，你看看怎么回事？这便是你住的仙府，怎么没有一丝烛火？还有窗外那些铁怪兽，嘿嘿，那是汽车，不是怪兽。快把这身沉死人的行头脱了，哥给你拿件舒服的衣服，咱们洗手开饭。这天界的神仙水当真带劲，比白糖水更有嚼头。那叫碳酸饮料。来，尝尝这个正宗的麻辣火锅。你在大梁天天吃那些没盐没味的白煮肉，今天让你见识见识。又麻油了，舌头都要掉了，可怎么停不下来？浩哥哥，今天下午，本宫让沈烈带人把内务府那几个管事公公的家全抄了，光是现银就抬出来300万两，全堆在太极殿外的小广场上。女帝大人第1天上班就反贪，这银子放在国库里没用，你把大梁的银两交给我，我负责在这边给你大采购。在纸上画这2条铁杠杠是何意？这叫铁轨。下个月哥去给你弄一整套小型蒸汽机和现代高炉炼钢的图纸。咱们在大梁先招募10万因大旱流离失所的难民，管饱还发工资，让他们修一条从京城直通幽州的铁路。以后北疆要是再敢有蛮子扣关，你不用等800里加急，直接开着火车拉着几万沈家军和复合宫过去，半天时间就能把他们碾成渣。一言为定，这大梁的天下，你我同见。